冰岛美综合报道。中国女星流失，失于台湾男星吴奇隆一步步惊心擦出火花。2015年修成正果，顺利步入礼堂，伉俪情深，令人称羡。刘诗诗18日盛装出席微博之夜，一袭淡紫色薄纱礼服有氧亮相，衬托出白皙细致的皮肤，仙女姿态惊艳红毯。不过却有网友抓包，薄纱里竟又穿了件黄色小背心，直呼女神诗诗真是太保守了。刘诗诗以一袭淡紫色 VALENTINO 礼服亮相，绑住蝶两包头，黑色薄衫若隐若现，露出白细美腿，可谓仙气十足。不过却有网友发现，刘诗诗似乎太过保守，透明礼服内竟还透出黄色小内衣，颜色搭配相当突兀，忍不住亏她根本被造型失音了。但仍有蝶粉力挺，大赞刘诗诗即使包紧紧依旧仙气不减。此外，据新浪娱乐报道，刘诗诗坦言自己婚后性格开朗许多，问到是否有生子计划，她表示很多人在催，家里人都不触及。刘诗诗薄纱礼服内还加了件黄色小内衣，被网友亏太保守。反射自微博刘诗诗穿的 VALENTINO 礼服胸前是薄纱透肤，反射自 VALENTINO 官网刘诗诗又认为自己婚后性格变得更开朗，反射自网络